OK， 这个计划已经在几个主务区实行了的，就是在电视上这个主务，还有那个朱亮跟这个是最后一个这个叫啊马瓦 A 跟达代币。说基本上整个计划最吸引的就是居民将那个回收品交到这个回收中心过后，可以换取这个现金券，然后这个现金券可以缴付他们主务的管理费，所以啊，我觉得是对他们可能有非常大的那个吸引力跟鼓舞啊，那个动力是有存在，希望会成功啊。如果在接下来发现效果是非常显著的话，我们肯定会在适合的主务区啊继续推广整个那个类似的计划，以提高居民第一回收品，第二也是环境卫生的问题啊。